锅的牛骨髓。香。又来吃大骨髓了。哎呦，这几个好大呀，这边的。一口一个，像豆腐脑一样。哎呦，试试。哎妈，还有。哎呀，喝油的感觉太上头了。哎呦，妈呀！妈呀，能吃迷糊了。
我是死头了。嗯，牛筋儿挺好吃的。还是喝口饮料啊，太上头了。我的味道做的可以，就是太油。太油了，你根本吃不了。
长得更合适，老肥了。汤这可以拌点米饭啊。这还是天辣的。太鲜肉了。没有吃过咱家甜辣蟹块，你可以尝尝，一次就满足你的味蕾。太好吃了。